这么多年没见，你真是一点改变都没有。我真庆幸我当初的选择。分手吧。 哪里比我好？他有车有房有存款，他有我想要的一切。我也在努力。他不需要努力。 其实面挺好的嘛，这管饱，主要他死不起别的呀。别说了，别死了。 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我就站在你面前，你看我几分像从前？这个女人我睡过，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？你问我。